蓝盈盈自从参加某档综艺之后，人气就是居高不下，很多人都喜欢她的演技，她的针线强。二月七日，谭晶子在微博中晒出与好友蓝盈盈合照，并配文：“两只大白羊认识多年，终于有了美丽的合照。”两位美女脸颜红唇，合体嘟嘴卖萌，可爱又迷人。都有粉丝在评论中求两位的口红色号，不知小姐姐愿不愿意透露呀？蓝盈盈在微博回复谭晶子：“爱你么么哒。”看来两人的关系是很好啦，两个白羊妞的心情都比较直爽，相处得很愉快也是理所当然了。